3月16日，羽毛球奥运会冠军赵云蕾和世界冠军洪伟喜结连理，步入婚姻殿堂，而二人结婚现场的照片也随之曝光。赵云蕾着中式红色喜服，洪伟则温柔搂着爱妻腰，俩人在婚车上忘情亲吻，甜蜜非常。照片曝光后，网友们纷纷现身留言点赞，珠联璧合，宝宝肯定超级有运动天赋，郎才女貌，一定要幸福呀。